我们现在要去挑战学校的竞技了。耶！耶！大家有没有很兴奋啊？耶！幼犬，我们要去哪边挑战啊？跟你说，那个听说某个教室很阴，我们要不要去那里走一趟？哦，好啊。啊，大家觉得嘞？走啊走啊！你们会怕吗？会啊，不怕。慧心，你干嘛？那个都不讲话，我觉得有点可怕哎，有点可怕，没关系哦。走了。到了。到了。那间啊。所以我们现在要进去，挑战竞技了，对不对？挑战竞技啊！现在其实真的很危险。怕什么？还是女生先进去啊？你们不是很嗨？你们是要他怕小鸡小鸡，好，你会怕吗？跟你讲，就等一下，高健有话要讲。没有说你真的现在也晚上了，你不要进去。哦，没差，劝大家不要进去。哦，晚上就天黑而已啊，赶快小鸡，你就赶快进去吧。进去有什么？那边都跟他说了。哦，他怎么那么久啊？搞什么啊？一间房间而已。出来了。有没有怎样？没事啊。没事嘛，哦。对嘛。担心那么多。没什么啊。那要不要再找人进去啊？好，谁要下一个进去啊？没事吗？你啊。好，我进去。高健，你是不是很怕？没有，我没有怕。好，不慌，赶快进去。不要勉强，小鸡都出来了，怕什么？有点久。哦，怎么那么久啊？我跟你讲，其实里面没有什么。哦，没事嘛，早就知道。看有什么禁忌呀？什么禁忌呀？对啊，要不要再找一个人进去啊？好，赶快进去啊！谁要玩？谁要？刚刚是不是都没有讲话？都不讲话，就你了。慧心，这没什么好怕的啦。好怕进去啦。小鸡会怕？有很恐怖吗？很好玩的。很好玩啊！我玩看。不会。不用怕啦。不用怕，很好玩，很好玩。没事。玩一下，重的。很好玩啊，很好玩。好怕的！什么声音啊？怎么了？干！谁关的啦？
要去？Thank you.
错啊，我们走吧。都是要求出了主意啊！拜托你。